听众朋友好，欢迎来到飘香藤电台。今天是2023年11月17号，星期五，农历十月初五。今天我们跟听众朋友分享一则新闻报道：习拜会，中方得到了什么？此报道根据路透社 Michael Martina、Trevor Hunnicutt and Greg Torrod 旧金山香港11月16号新闻报道翻译整理。习拜会，中方得到了什么？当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周三晚上在旧金山与美国商界高管共进晚餐时，美国商界人士不是仅仅一次，而是一共三次全体起立向习近平鼓掌致意。这是习近平六年来首次访美取得的几项公关胜利之一。他在和拜登总统在亚太经合组织会议期间举行首脑会面，达成了涉及芬太尼、军事通信和人工智能的协议。据两位了解此行情况的人士表示，这三项成果都是美国向中国积极寻求的结果。但是习近平似乎已经实现了他自己的目标，赢得美国的政策让步，以换取合作承诺，缓和双边紧张局势，从而更加关注经济增长，以及吸引外国投资者回流到中国。中国经济正在放缓，本月早些时候，中国公布了首个季度外国直接投资出现了赤字。夏威夷太平论坛的兼职研究员亚历山大·尼尔表示，如果美国和中国能够处理好分歧，这将意味着习近平不必将所有注意力都转移到双边关系上，他需要专注于极其紧迫的国内议程。放弃制裁，寻求合作。拜登在此次峰会上的首要任务，就是确保习近平承诺在阻止芬太尼流入美国方面提供中方的合作。一名美国高级官员表示，中国将在信任与核实兼并的基础上达成一项协议。根据该协议，中国将追查生产芬太尼前提的某些特定公司。作为回报，美国政府周四将一家中国公安法医机构从商务部贸易制裁名单中删除了。这个机构于2020年因涉嫌虐待维吾尔人而被列入贸易制裁名单。从制裁名单上删除，这是中国长期以来寻求的外交目标。批评人士警告说，取消对该研究所的制裁，就等于向北京发出信号，表明美国实体清单是可以谈判的，并质疑拜登政府是否承诺就中国政府对维吾尔人的种种行为向中国施压。由共和党领导的美国众议院中国特别委员会的一位发言人表示，这损害了我们实体清单的可信度和我们的道德权威。最重要的是，拜登的共和党对手认为，拜登没有充分利用中国经济势头疲软这样的时机，去为美国争取更多的外交成果，从而错失了一个好机会。拜登称赞中美成功地恢复了军事对话，此前因众议院议长 Nancy Pelosi 于2022年访问台湾，中美军事对话一度中断。不过尽管北京欢迎紧张局势缓和，但
这不太可能改变美国视为危险的中国军事行为，例如在国际水域拦截美国船只和飞机，导致多次险些失守。华盛顿保卫民主基金会的中国问题专家克雷格·辛格尔顿表示，中方担心那些热线电话有朝一日可能会被用作潜在的借口，让美国声称对某些地区存在拥有主权。拜登政府也承认，要想建立功能性的军事合作关系，并不像国防部官员之间举行个每半年一次的定期会议那么容易。习拜会前夕，一位拜登政府的高级官员在十月份的路透社杂志上对路透社表示，这是一场漫长而艰难的过程，进展缓慢，中国人必须在进行这种军事交流之前看到其中的价值，这不单单是对我们示好那么简单。伙伴还是朋友？在对拜登的公开讲话中，习近平建议中国寻求与美国和平共处。他还告诉商界领袖，中国已准备成为美国的伙伴和朋友。这些话在一定程度上是针对那些对中国压制一些行业而感到震惊的美国商界人士说的，他们对一些高管受到出境禁令和拘留感到惊讶。在电视转播的画面中，习近平与拜登一起在花园里散步，美国东道主对习近平的接待事项上尽显极其尊重的细节。在中国严格控制的媒体上，这些报道得到了强调，媒体向中国国内民众表明，习近平正在管理这个国家最重要的经济和政治关系。美国前五角大楼官员、现任新加坡国立大学学者 June Thompson 表示，习近平可能盘算过，过分夸大美国的威胁对中国、对他在党内的地位以及党本身是弊大于利的。他们正在争论中国是否可以投资，这对中国来说才是真正的问题所在。与此同时，习近平向拜登重申了他今年早些时候向俄罗斯总统普京提出的观点，敦促美国总统通过百年未有之加速的全球变革来看待中美关系。分析人士表示，这表明人们相信中国和俄罗斯正在重塑以美国为主导的国际体系。尽管如此，这一次习拜会务实可能超过了务虚。新加坡 Roger Ratham 的国际研究院李明江教授表示，中国认识到其经济发展仍然有必要与美国和西方国家建立一定程度的正常关系，这应该是这次习拜会背后的根本推动力。谢谢收听飘香腾电台，祝听众朋友周末愉快，我们下次再见。